这个就是说，哎，已预约，明天见，期待王一博。王一博来到厦门，应该这个热度啊，这个热度非常大，因为我有朋友，就是王一博的粉丝，知道我要来参加金鸡，说你能看见他吗？我说我也许吧，你看见了一定帮我拍张照啊。我说好，对他有非常大的期待。所以王一博呢也是来到了厦门，厦门又非常的热烈，所以我们也希望王一博能够有在厦门有一个非常完美的这个收获和心情。